当然
散不掉。还有，对啊，现在100，对啊。有就是要打到车。这就是远远看烟有吗？哦，对。鸭嘴不是已经完了吗？要开始下。鸭嘴不是已经完了吗？鸭嘴要在这里。我们的时间怎么这么久？是吗？看起来要多久？会不会炸到？你以为我是阿猪哦？鸭子没了吗？我怎么看不到鸭子？这是最后，这就是吗？对啊，我说这就是鸭子。不会的。不危险啊，就这里啊。没人有。尾号对，过来，我要过来，我要过来了。我要先看一下大概。不会啊，快点。上前面了。对。
高的地方。我要你要先对洗个澡。往前面。这边过来一点。这边再过来点。没有了啦，危险啊！哦，头太大了，把它挡住了。对啊，不行好啊。啊，头太大了。